Hello，welcome to my friend。嗱，今日咧就2024年7月17號嗱，咁啊時間就係21:12啦。咁咧就差唔多9點啦，9點3個字。咁啊，今晚星期三咧就依家運動場好多人跑步。嗱，咁啊時間咧1分1秒過咧，人哋要收工可能閂門。咁啊唱埋咗一首咁啊走人。咁啊現在唱許廷鏗即係阿欣宜嘅 friend 咁啊，許廷鏗嘅依家新晉好勁抽嘅歌手啦，咁啊叫做記住忘記我，係無心法師電視主題曲嘅一個叫即係經典大作，叫無心無心大師咁啊 thank you 先咁啊現在分享到呢度之後咧，咁啊要走人多謝大家無字通黃鳳天咧最後一首啦 thank you 第一天。洶湧的思念逐串詩若長段，直到所有對白像石頭沉澱，直到舉世已入眠，原來沒人夢中相見，才能全無負擔，像初生那天。曾是最熱記憶，動人如昔，亦留在今夕。我為誰愛過，耗盡了畢生氣力，遺下最後嘆息，傳奇事蹟被時日侵蝕。以後誰遠去，也沒有不散落筵席。曾牽手揮過這衣袖，便再也沒然後，直到絲水花蝶飛不過冷醋，直到黑髮已白頭，從前裂痕已經生鏽，抬望全無負擔，便高飛遠走。曾是最熱記憶，動人如昔，歷猶在今夕。我為誰愛過，耗盡了畢生氣力，留下最後嘆息，傳奇事蹟被時日侵蝕。以後誰遠去，也沒有不散落筵席。曾是最毒記憶，害人絕色，百年長孤寂。你是誰擦過，滲入我身體血液，遺下最後嘆息，漫無目的，願忘掉朝夕。記住忘記我，再沒有不散落筵席。哇！Thank you 記住忘記我咁啊21:15許廷鏗新歌神大佬唱嘅記住忘記我 ，Thank you 咁故事啱啱終結，因為大家都要走人咁啊太夜唔好阻住人嚟收場 ，Thank you，再見各位無字天宮嘅老友記，多謝大家。